急，想去找人对峙，又怕弄错了。老道士便出了主意，明日天亮后取公鸡血淋在这符灰上，咒便可破。此术虽效力缓慢，但长久下去会损人健康败家运。破咒后，若是施术者所为，必遭反噬。你们也不必特意登门，他自有报应。第二天一早，夫妻俩照做了。符灰遇鸡血后，竟痴痴冒起一股青烟，随即就消散了。秀兰顿时觉得身上一轻，像卸下了什么看不见的担子，两人这才安下心来。过了3、4天，街上传开消息，城东的孙掌柜好端端走在河边，不知怎的脚下一滑栽了进去，被人救起后一直咳个不停。大夫说落了病根，再也不能劳累干重活了。夫妻俩一听就明白了，害人的果然是他。如今对方自食其果，他们也就不再追究了。经历这一遭后，两人更踏实过日子了。只是秀兰有时会想，当初